韩国地道炸鸡也算是体验过，肉不柴，很 juicy， 特辣炸鸡，不辣。你说不辣？大家好，这里是马干完志，我们下游轮了，在济州岛找了一家当地的炸鸡店，我们一起去拉拉味的。这里可以滴滴的，你不知道了吧？但是我不知道这里的定位是哪里。这包手招招的，那韩不韩剧？要很浪漫，欧巴，看了可以。哦，就找到了，我复制给你韩文的。哦，永东寄居豆寄居蟹个249块，这么贵的韩元吧？人民币了。找到了，这个码头这里其实附近也有一些比较知名的连锁的炸鸡店，但我们偏不要，我们找了一个它这个岛上北边的一家说是很好的店。这还好。7614。Hello， 欧巴。欧巴。아저씨 어딜가？ 我们嘛今晚是不晓得来吧？这是露怯了不是？哦， 안녕하세요。我们晚上9点之前要回到这个码头，不远万里。치킨 맛있어요？ 4 people。好。我们点赞。你看这种济州岛嘛，旅游城市，游客也比较多，特别是中国客人，所以菜单上基本上全部有装了。那它这里招牌的 All Life 其实就是橄榄油了，辣味芝士炸鸡跟那个黄金橄榄油原味炸鸡。甜辣的还是巴黎？甜辣的你们要吃吗？甜辣的。那甜辣的。那就这3个。然后这里有 spicy 的，或者你们想试试 spicy 一点？我想特辣炸鸡。那就这3个，好吧？3个辣椒。我想喝个汤。你要什么？鱼饼串汤。好的。这个我想点一个拌海螺。OK， 那就这样。饮料喝什么？啤酒配炸鸡了。凯利生啤啊，那就这个吧。你们要汽水啊？可乐、雪碧、西柚、橙汁。Excuse me. Hello. This one. This. Yeah. We can. This. One. 1.5升啊，太多了吧？喝饮料。喝了。好。就我在做功课的时候，炸鸡我搜了一下，当然有很多那种比较小的店他们推荐，但我因为就当自己是游客，我们还是要选相对来说名气比较大一点。搜出来的一个是这个 BBQ， 还有一个就是 BHC 就更像那种大型连锁，但它的口碑有点褒贬不一。然后我看一下这家分店比较少，口碑好像清一色都还不错，无非就是跟我们这一趟游轮下来稍微远了一点，但反正因为也是难得来。那么等炸鸡吧。韩国偶像剧啊，是韩国偶像剧是不是就是啤酒炸鸡？配炸鸡啊，讲究呢，杯子都是冰的。看到酒怎么会笑的？这2杯是你的，这是你的是吧？哦，你要那个？我喝这个就好了，文气点。2杯朋友们。好喝。所以账单先给大家看一下，13400韩元，应该大概就1000以内。不是，134000韩元，700多，差不多。怪不得他问我们是不是点多了，1000块钱人民币是炸鸡啊！旅游城市呀。吃完打包，晚上当夜宵继续吃啊。有夜宵，有空。有空。我们还有10天就回来了。鱼饼串汤就蛮像一家吃炸鸡的店可以点到的东西。老在电视剧上面看他们在路边吃这个，感觉很好吃。然后可以蘸这个酱汁，如果我没猜错，应该是咸酸的那种。这是啥？这个是鱼饼。谢谢。吃不明白韩国料理。学那个韩国欧巴吃。맛있어。就是形状变了一变，你可以在中国超市买到的下火锅的那些丸子类的东西。甜不辣？这个是拌海螺，我以为是一个小冷菜，结果怎么还有面？它是要拌进去的吗？照理面是应该要的，就你可以自由选择。这个酱应该算韩国大酱吧？面是冷的吧？试试看。先吃一个小海螺看看。怎么跟肉一样的？好奇怪的口感，很开胃，确实，因为它是辣的。那句话怎么说呢？跟那个加吉克说的很像，那个说好吃的那个。马西手跟这加吉克。这音调很像的。你的本命配啥？我吃一颗，像棉花糖。好好说，我觉得这个汤蛮好吃的。那么很鲜呢。我不是说错了，我觉得这个串串蛮好吃的。
说错了。反正我觉得它这个串串还不像那种很预制的那种味道，还是蛮新鲜。哇！哦，这马克一个人随便吃吃啊？好，我也觉得。啊，是有点米球色了。嗯，你说是什么？哦，你疯了？哦，你我把疯了？阿加西米球色，你是阿加西，就是亲爱的的意思，说你就年轻的小帅哥阿加西。真的？阿加西，阿加西，阿加西，他翻译错了。我们点了3个，确实这个量有点惊人啊。这个是原味的橄榄油炸鸡，炸芝士粉的，这个是辣的，特辣，3个 spicy 辣的。先来一个原味的，由浅到深。这个是什么酱？黄酱蜂蜜芥末吧。来吧，我不太吃韩国炸鸡。哇，韩国炸鸡也算吃咱上了。们掰一个。哇，泡吧。泡的，很脆，但不戳天花板。他们其实有说法说，他们炸鸡一定要肉不柴。很 juicy，好吃。很好吃啊。没吃到的。是不是在韩国就是炸鸡就本来就很贵？不知道。以前看电视剧的时候，总觉得他们有点什么事情庆祝了才吃炸鸡。很久没吃到过这种胖的炸鸡了，还可以啊，很好吃。这样吃过可以回去之后点点看韩式炸鸡，感受感受有什么差别。好吃。总体来说就不柴。来看，我吃个鸡翅膀，啊，它鸡是整鸡的，好像是的，它是一只鸡，二会飞了。最多汁的应该还是鸡腿。他们也有特意摆盘过，就把鸡腿、鸡翅放在最上面。来，姜，他们干杯要姜。姜。三份烧配。这个算是正宗的韩式芝士粉炸鸡了吧？很香吗？这个芝士粉就感觉不要钱一样，这么多。好像被芝士粉洗了个澡。我切块鸡胸。哇，知识就是力量，我赞。哇，好罪恶啊！试试看。这好甜啊！可能蘸那个酱，我觉得还好，很好吃。甜蜜蜜。但是不腻，它还有点咸的这个粉。这是炸鸡没有很足啊。它这里的招牌突出一个橄榄油，所以说橄榄油是不是说会健康一些？这个它给我的第一反应是甜。国内外卖店叫那个鸡，第一反应是盐。香其实是很香的，但是也没有说就是一闻就是香精味的那就种。它明显，我吃那种死的部位，我也感觉会比吃开封菜那种肉比那个不柴。对，这一块就是满满的都是是什么？满满的知识，满满的力量。这粉倒是很温柔，里面都是小块的。吃完这个鸡突然意识到了这个冷面的好处。你没看到小全是肉，原味为什么1人2颗就没了？切的大，它这样的话跟粉啊酱的接触面积多，有道理。好吃啊非常好吃， ！1个小时还值得。值得。要么我们吃辣的，3个辣椒符号的特辣，这种应该真的很多韩国吃播晚上在吃吗？是吧？不辣，不辣，好像有点辣的。你说不辣？你也辣的。很辣，它第一口进去是甜甜的，跟糖一样，后面不是。很要朋友们来测评，有没有这么夸张？我没他这么夸张，但没有你们这么夸张。是辣的，但是没有这样，是好吃的辣。我能理解他为什么这样，是有点辣。我还不能说话，我舌头痛。稍微缓过来讲，我明白，就韩国吃播那种为什么吃这种炸鸡，就是嘴巴啊旁边都是5粒的那种。就它这个东西啊，酱很奇怪，它外面一层硬硬的、脆的，你入口第一瞬间你是甜的，然后慢慢你吃下去之后，哦，它这个辣返回来了。那这个吃不完就算了吧。打包了，我吃，加油啊！不要吃，可以不吃的。好吃的呀，我要吃的。你吃的一点都不辣。辣的呀，那没有这么辣，是好吃的辣。我还是觉得原味最好吃。我要这个。蛮好，也算是韩国地道炸鸡体验过。但我确实，首先我第一我不对韩国炸鸡没有很感冒，
第二个一吃我就感觉这个跟国内炸鸡确实不一样，不是不一样，是大差别很大。我现在才缓过来，出来了，我去买个单。哎呀，所以今日消费648，我看了一下，这家店好像是2025年的必吃宝，某种，所以真的就是这里国人来的很多。那我们按个钉，打个包。여보세요, 여기 마량입니다。结束的时候打招呼。以上就是本期全部内容，点按钮下期见。颜色很高级，这个要花多少钱？可以给降气。它是应该是本土冷冻鸡的，把它概括一下。